本的故事是燕子的机智与妙玉。燕子是春秋时代齐国的宰相。有一次，齐国国王派燕子去楚国访问，楚王听说燕子的口才非常的好，就想找机会试试他的本事。等到燕子来到楚国，楚王在皇宫里举行一个非常盛大的宴会，邀请了非常多的文武百官一起来作陪。当大家吃到一半的时候，卫士突然带进来一个犯人，楚王大声地问着，他是哪里来的人？做了什么事？犯了什么罪？卫士回答，他是齐国人，偷了别人的东西，他是一个土匪。齐王听了就露出嘲笑的笑容，转过头来对燕子说，想必贵国做土匪的人很多吧。燕子听了不慌不忙地站起来，很沉着地对楚王说，大王一定听说过淮河以南的橘子树，它所结的果实又大又甜，但是如果把这棵橘子树移植到淮河以北的地方，它所结的果实又小又酸。虽然是同样的橘子树，但是因为环境不一样，所以结出来的果实也是完全不同的。同样的道理，我们齐国从来没有土匪，这个人到楚国以后却做了土匪，他一定是受到贵国不良的社会风气影响才会变坏的吧。楚王听了面红耳赤，在座的楚国官员也很不好意思地低下头。楚王原来是要捉弄燕子的，没想到却羞辱了自己。小朋友，燕子的机智是值得我们赞许的哦。今天故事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